泉柿酒令柠檬草的味道，阿令超甜味中淡淡的甜蜜酸楚。嗓音征服台下观众，阿令可以深情也可以激情，陪你奋斗有我强悍的温柔，为你去走有我呵护的怒吼，天地摇晃流星坠落不回头。帮唱环节阿令特别找自信，两个人曾是世界的师兄妹，牵手出场默契飙唱，这样有温度的阿令能在众多歌手中脱颖而出，不狂飙高音，只想感动人心。很多人都一直跟我说飙高音，我觉得那个飙高音其实反而不是，是一定要是由自己心里面可以唱出来。尽管阿令只得第六名，跟歌手宝座擦肩而过，但他在大陆人气暴增，每天都增加45000粉丝，天生歌姬，坚持用心寻找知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